纽约健康365节目为您的健康保驾护航。各位好，我是何琳。秋冬季节天气逐渐转冷，婴幼儿的呼吸系统免疫功能比较弱，而且呢，由于婴幼儿的呼吸道纤毛运动比较差，不能够有效地清除吸入的尘埃和异物，所以比较容易患有呼吸系统类相关的疾病。那么，如何做好这些常见呼吸系统疾病的防护，保证婴幼儿机体的强壮与健康呢？本期纽约健康365节目特别为大家访问到雅美医师协会的王耀明资深儿科医学博士，为我们的宝爸宝妈们科普儿童呼吸系统类疾病的相关医学常识，希望能够更好地守护宝宝们的健康。纽约健康365节目荣誉推荐开帕雅美医师协会会员医生、资深儿科医学博士王耀明医生。王耀明医生拥有美国儿科专科特考文凭，皖南医学院取得医学学位，康奈尔大学医学院儿科副教授。王耀明医生在纽约长老会医院完成住院医训练，目前是纽约医院皇后医疗中心主治医师、Amherst 医院主治医师。王耀明医生从医20多年，医学精湛，对待病人耐心关爱，服务于广大华人社区，不定期为社区民众免费普及医疗常识。王耀明医生主理的儿科诊所，主治儿童青少年类各种疾病、健康检查、预防注射、入学体检、免费办理儿童保险等。诊所具体地址在法拉盛136-33号37 Avenue1BCD 室。王耀明医生主理的儿科私人诊所健康预约咨询电话718-961-9800，718-961-9800。近30年来，第一保健致力于改善健康状况，尤其是为服务不足的社区提供服务。如要了解我们的医疗保健计划能如何帮助您，请致电1-888-974-9893，或者来访我们的社区办公室。重复一遍，电话号码是1-888-974-9893。承保由第一保健健保计划公司 Health First Health Plan Inc. 第一保健 PHSP 公司 Health First PHSP Inc. 与或第一保健保险公司 Health First Insurance Company Inc. 提供。王医生你好。何磊你好，非常高兴今天呢邀请到王医生做客我们的直播间，给我们宝爸宝妈们介绍小儿呼吸系统类疾病的相关医学常识。那么首先第一个问题，就请王医生能不能给我们大家呢科普介绍一下婴幼儿呼吸系统疾病在医学领域里它是一个怎么样的疾病呢？各位听众好，就像主持人刚刚说了，现在天气转凉，尤其是今年的这个秋天有点特别，早上呢会很冷，然后白天会很热，然后到晚上又转凉，所以这一段时间我在诊所也看到很多小孩子因为呼吸道疾病，因为天气的原因而来就诊，而且也有很多病人的家长、小孩子的家长打电话来询问小孩子现在有流鼻涕啦、感冒啦、咳嗽啊、不吃东西啦，这有很多这样的问题。为什么我们讲这个呼吸道系统疾病其实是对婴幼儿可以说是最常见，但也是最让人担心的疾病，也可能是最致命的疾病。今年的冬天和以往一样，也有不一样。我想首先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说我们的新冠病毒现在是什么样的情况。那除了新冠呢，我们还有另外2个很头痛让大家都很紧张的疾病是什么呢？一个是流行性的感冒，我们说的 flu， 还有一个呢是可能大家听过但是不是太熟悉但是我觉得可能比流感还更严重的一个疾病，就是叫 RSV， 是叫呼吸道合胞病毒。这种疾病呢很常见，而且现在我们小孩子得这种病的人数呢可能比新冠比流感加起来还多，而且引起住院的人的病例也很多。所以今年也有人说，今年的冬天可能我们不叫这个 pandemic， 我们可能叫 tri-epidemic。什么意思呢？就是有这种3种疾病可能并存的情况，所以会影响到小孩子的身体健康。第一呢就是新冠，第二呢就是这个流感，第三呢就是 RSV，就是呼吸道合胞病毒。当然还有其他也是每年冬天都见到的这些疾病，比如说是普通的感冒啊、肺炎啊、支气
气管炎啊，但是那些呢我们也会讲一点，但是我觉得我们今天可能重点就是讲这个新冠、流感和这个 RSV 这3种。好的，那王医生，我们说到呼吸系统类的疾病，那么婴幼儿的呼吸系统，它主要是指身体的哪一个部分呢？呼吸系统我们想是分成2段，一段呢是我们叫上呼吸道，一部分呢叫下呼吸道。那上呼吸道呢，就是从这个口鼻开始，到咽喉，然后到大气管。那下呼吸道呢，是从气管，然后到支气管，然后到细支气管，就等于是肺部。所以通常我们讲的呼吸道疾病呢，对小孩子呢，当然最常见的是上呼吸道感染。那上呼吸道感染就是从鼻子开始，到这个咽喉，然后到上支气管，这是上呼吸道感染。我们通常说的这个普通的感冒啊，就是 common cold， 普通感冒指的就是上呼吸道的感染。然后呢，下呼吸道的感染呢，包括支气管炎、细支气管炎、肺炎、哮喘，这是属于下支气管。那王医生，我们能不能够按照发病的部位不同来判断这个婴幼儿他的病情的一个强或者是弱呢？基本上可以这样子判断，因为什么呢？我们说上呼吸道的感染，比如说普通的感冒，通常呢，那它的症状呢，就是说，比如说打喷嚏啊，流鼻涕啊，然后有一些时候喉咙有点痛啊，小孩子稍微有点吵闹，因为他喘气不舒服嘛，吃东西也会受到一点影响。对，通常呢，这就是我们说的上呼吸道感染。上呼吸道感染通常呢症状比较轻，持续的时间也比较短，然后对小孩子的影响呢也不是很大。一般来说的3到5天都会自己会好的。那么它具体的症状就是包括像刚才的这种，比如说孩子反复啼哭啊，还有流鼻涕啊、咳嗽啊，主要是这样的一些症状是吗？还有哪些症状？因为我们知道小宝宝、小 baby 有的时候他不会讲话，他只能哭。那对于家长来讲，他判断起来还有什么判断的症状的方法？一般来说，就是因为我们说小孩子的话呢，对婴幼儿的照顾，基本上都是说你喂他吃奶啊，然后给他换衣服啊，给他 take shower。通常呢，父母亲会观察到小孩子一个 activity， 就是他们的这个每天的这个活动会愿不愿意笑啊，愿不愿意玩啊。对于这个父母亲来说，如果他发现小孩子的这些他平常喜欢做的事情他现在不做了，或者喜欢做的事情现在做的少了，比如说平时一醒来呢，他就会笑啊，会发出声音啊，然后愿意吃东西啊。那现在发现呢，小孩子可能笑的比以前少一点的，吃的东西比以前少一点的，或者哭的时候呢多一点的，入睡的时候也不太容易，因为这些呢都是因为这个我们说上呼吸道感染会引起这些反应。虽然小孩他不会说话，但是小孩子打喷嚏啊，他呼吸可能会声音重一点，呼吸呢稍微快一点，这样子的话呢，都会影响到他的我们说这个小孩子的一个规律。你觉得他跟平时不太一样了，这个时候的话呢，当然你要作为父母，有的时候你会去试一下小孩子有没有发烧啊，他上呼吸道感染有的时候会发通常如果有烧的话也是低度的烧。您所指的低度温度主要是在？一般我们说低烧的话呢，如果是华氏呢，就是华氏100.4。100.4到102之间，这个我们算是低度的烧。就是摄氏大概是38度到38度5。中度的烧呢，通常我们讲华氏都是102到104之间，就是我们差不多就是接近39到接近40度以下。如果超过华氏104，就是摄氏的40度，那就是高烧了。通常这个上呼吸道感染引起高烧的可能性呢是比较小的，通常都是低烧，最多是中度的烧。那么王医生，针对于小朋友，他可能有的时候会说爸爸妈妈比较忙啊，或者说稍微没有经验呀，感觉到这个小朋友就是吃奶少了一些，或者说他的食欲没有原来那么好了，或者就感觉咳嗽了2天，流鼻涕2天，应该差不多就好了。那如果是不引起重视的话，它可能会引起什么样的并发症呢？绝大部分的这个上呼吸道感染，我们刚刚就是讲，就像普通的感冒，通常它不需要任何治疗，它就会自己会好。
因为小孩子还是有一定的，而且这些病毒呢不是很强。但是呢，通常它的病程我刚刚说了，就是大概3到5天的时间。而且呢，对小孩子的活动的影响不是太大，可能会稍微影响一点，他吃东西稍微少一点，会精神差一点。这个呢都不，作为家长不需要太担心。但如果一个小孩子，比如说他的这个活动影响太，平时喝奶的量，小孩子一次可以喝5到6个盎司的这个奶，但是现在呢这2天呢一次只喝2到3个盎司，减了50%。那这样子的话呢，就要影响到，就是要引起家长的警觉。还有一个呢，就如果小孩子通常，比如说小孩子肚子饿了，或者他的这个尿布湿了，他会哭一下，但你等到你换了以后呢，他就好了。对，如果一个小孩子哭没有其他的原因，一直哭个不停，哭1-2个小时不停，这个时候作为家长你也要小心，因为可能有什么东西，这个小孩子因为他不会说话嘛，对，他唯一能够表达的方式他就是哭声。这个时候呢，我觉得就是说，你作为家长就要需要就是说，想是不是我要打电话给我的儿科医生了？这是从他的一个是吃东西，一个是他的这个哭的程度，还有一个呢，我觉得就是这个小孩的发烧，如果他发烧38度、38度1、38度2、38度5，这个时候呢不是太担心，但如果他发到39度、40度，那这个时候可能就不是单纯的这个感冒，普通的感冒了，那可能会有其他的问题。还有一个呢，我们讲的最后一个就是说，就是从小孩子这个生病的时间来看，通常的普通感冒3到5天就会好，对，少数呢会到大概1个礼拜左右。如果一个小孩子生病，就算是流鼻涕、感冒、一点点咳嗽，假如超过7天了，那这个时候不管他的程度有多重，我觉得都需要去带宝宝去看儿科医生。所以时间的节点也非常重要，宝爸宝妈们要留意这个啊，就是如果拖得太久，一直是属于久治不愈的话，也要引起重视。其实对小孩来说的话呢，中耳炎的发生，可能它的最大的元凶就是普通感冒，久治不愈的普通感冒。因为在这个感冒的过程当中，我们刚刚说了，上呼吸道的感染是从鼻腔开始，鼻口开始。如果你有感冒的时候呢，因为局部的这个炎症反应，因为对机体对病毒有个反应，所以呢，它的鼻腔黏膜是水肿的。而在我们鼻腔和耳朵之间呢，有一根管子叫鼻咽管，英文叫 Eustachian tube。它在这个鼻腔水肿的时候呢，它会影响到鼻咽管的正常功能。而鼻咽管是直接通到我们的中耳，所以鼻咽管功能不正常的时候，就是会让小孩子很容易得到这个中耳炎。中耳炎呢，当然它有它一些特殊的这个表现。那比如小孩子，你说他正常的时候他感冒呢，应该3-5天要好，结果过了5天呢，这小孩子不仅没有好，而且呢，他病程呢有延续，甚至有加重的情况。比如说他哭闹的更厉害了，或者烧更高了，然后有的时候呢，他会用这个手去抓他的耳朵啊，这个时候呢，家长就要小心，就是说有没有可能这个感冒会有继发的中耳炎发生的。当然中耳炎需要儿科医生去检查，然后确定了以后呢，也是很容易治疗。但是如果这个时候不去就诊的话呢，那中耳炎没有治疗，可能会有更严重的这个后遗症。另外呢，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这个感冒不好，它会引起其他的什么，除了中耳炎，它也会引起鼻窦炎。而且有些小孩他说他流鼻涕，3-5天还不好，然后过了5天啊，过了1个礼拜，他的鼻涕变得黄黄的、绿绿的，那这个时候可能是有鼻窦炎。鼻窦炎呢，它也是这个感冒的其中的一个后遗症。当然还有其他的，比如说咽喉发炎甚至呢，感冒没有好的话，再往下呼吸道延伸，那就会变成支气管炎。那更严重的话呢，会引起肺炎。所以感冒还是不能够忽视的。我想这个从这个普通的感冒的话呢，我们讲就是说有它的处理，大概我们最重要就是我们分3方面去讲。第一方面呢，当然就是说是怎么样预防。那第二个呢，就是说怎么去处理。对。然后最后一个当然就是说是什么时候要去看医生。那我们先讲预防。在冬天的时候呢，因为什么这个冬天呼吸道疾病很多呢？
因为冬天大家室内活动比较多。第一个呢，它这个低温是有利于这个病毒感冒的这个生存。第二个的话呢，因为由于室内活动比较多，所以呢这个空气的这个流通会比较差一点。那这样子，如果一个房间里面有很多人，那一个人感冒打一个喷嚏，很可能的话，整个这个房间里面的人都有可能会受到这个影响。所以就是说这个空气的流通也很重要。那作为家长的话呢，就是你能做的是什么呢？我们通常就是说大概有2到3点可以做，很重要。第一个呢，就是说是注意给小孩子的保暖。因为通常小孩子如果他在这个天气冷了，如果是穿衣服穿的不够的话呢，因为他的身体你想又要同时去寒热，去让他这个体温达到正常，另一方面呢，那这样呢他的这个抗这个病毒的这个能力呢就差一点，所以要注意保暖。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要让小孩子要勤洗手。当然小孩子他不会自己洗手，那作为父母的话呢，就是比如你从外面回来以后，上班回来，你很可能身上会带病毒，那你在这个时候你再去抱小孩，在给小孩做清洁之前呢，你自己要洗手。对，这个就很关键。OK。然后呢，第三个呢，就是我们说这个，其实我们很多人中国人说病从口入，病从口入不仅仅是指消化系统的疾病，对呼吸系统疾病也是很重要。因为这个很多呼吸道这个疾病的话呢，都是通过这个口鼻眼来传染的。所以的话呢，就在给小孩子做清洁的时候也很重要。你比如你的这个比如给小孩子擦的用的纸巾啊，你在大人洗完手以后再去给他去擦，而且你给他擦的时候，就是一定要注意，就是说，比如擦鼻子的，你不能又擦到嘴巴，擦嘴巴的再去擦到鼻子，再去擦到眼睛，这个时候的话就很容易会造成一种这种交叉的感染。好的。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说我们说到，就是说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因为冬天这个空气流通不好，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家长的话呢，就是说如果天气好一点，我觉得带小孩子去公园是没有问题，但是最好不要带小孩子去一些像 shopping mall 或者是很小的小孩，如果有的人这个周末他要去 church， 像这些就是说人多但是呢空气不太流通的地方，小孩子尽量减少去。好的，这些建议我们也希望各位宝爸宝妈们边收听节目的时候呢，最好把它记录下来。刚才呢，王医生给我们主要介绍了上呼吸道类疾病相关的一些内容。那么接下来的时间里，王医生能不能给大家呢再来着重介绍一下像下呼吸道感染的刚才所提到的像肺炎呀、支气管炎呀此类疾病的一些相关的常识呢？好的。我刚刚就是前面讲了，就是说在今年冬天呢，我们很有可能会有这个3种这个比较严重的这个呼吸道疾病。对。第一个呢，当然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我们大家一直这几年都在经历过的这个新冠病毒。当然新冠病毒呢，我觉得它已经走过了它最严重的这个病程，现在呢还是有很多，但是症状已经减轻很多。第二个的话呢，我刚刚讲就是这个叫 RSV 呼吸道合胞病毒。最后一个呢，就是刚刚就是讲的这个流感病毒。对。而呼吸道合胞病毒和这个流感病毒呢，它虽然说我们说它是始于上呼吸道，但是呢，它会影响到下呼吸道，甚至全身这个疾病。我们刚刚讲就是说上呼吸道是从这个鼻口咽开始。对。那 RSV 呢，它也是从鼻咽开始，但是呢，它通常会影响到我们的支气管、细支气管，甚至到肺部的这个组织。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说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和流感的病毒的病人呢，他们的全身的症状比较明显，比普通的感冒要更明显。那全身症状包括哪些呢？比如说高烧啊，浑身肌肉疼痛啊，乏力啊，甚至会影响到心肺的功能。那通常呢，不是说一感冒马上就会有这些症状。就是说我们前面讲到的，就是说很重要的在这个区分上呼吸道和这个下呼吸道感染呢，有个很重要的这个区分，就是第一个是在这个时间节点上，
通常上呼吸道感染3-5天，最多1个礼拜就会好。对，下呼吸道的感染呢，不会那么快好。第二个的话呢，就是看他有没有全身的这个症状，就从这个温度的高低啊，对，有他的这个精神状况啊，你像下呼吸道感染呢，他有些人会有呼吸急促啊，会有喘啊，浑身肌肉疼痛啊，没有力气啊，甚至会有的人会有这个胸痛啊。当然每一个这个下呼吸道感染，它的表现呢，有相同的地方，也有不同的地方。至于是哪一种，可能这个需要去看医生，然后甚至辅助这个相应的这个 X 光的检查，或者其他一方面的检查。那么除此之外呢，它的发热，刚才讲到的症状这一块，那它发热的温度是不是会更高，还是怎么样？通常来说，下呼吸道感染发热呢会相对的高一点。但是不是一个绝对的，只是需要综合判断。当然很重要的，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它会下呼吸道感染，通常它会有一些全身的症状。我们比如说从呼吸道上来讲，如果下呼吸道的感染，你会有一些什么症状？那比如说，像这个我们刚刚说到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如果它引起这个细支气管炎，或者是气管炎，或者是肺炎，那你在医生听诊的时候，从病人的表现来看呢，看到呼吸呢会急促，有的时候呼吸的时候会用到额外的这个肌肉，就比如他的肋骨之间的肌肉它会缩进去，然后呼吸呢会很快，还有的医生听诊的时候会听到他有那个有些呼吸音呢会减弱，然后有的时候呢会听到这个哮鸣音，这些都是我们作为这个诊断这个下呼吸道这个感染的一个重要的这个指征。当然更严重的时候，如果医生没有办法判断出到底他的这个病程的这个轻重，光从听诊还不能决定的话呢，那有些时候比如说照这个 X 光片，可能也是一个辅助的这个检查。具体说说肺炎常见吗？肺炎有，但是呢就是说，当然就是说它病例非常少，但是呢就是说如果得了病就很重。我想呢就讲我觉得我讲两个病，就是我重点的谈一下。一个呢就是这个我刚刚讲的这个，就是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我觉得我们讲的不太够。好，因为呼吸道合胞病毒呢，就是说很多人就是说我们不太意识到，大家都知道感冒，大家都知道流感，大家都知道肺炎，但是呢不太清楚这个 RSV 就呼吸道合胞病毒，不太清楚这个因为呼吸道合胞病毒的话呢，我们以前呢大家都认为呼吸道合胞病毒只是这个早产儿的一个好像他们的常见的病，常见病。其实的话呢，呼吸道合胞病毒现在目前我看到的这个病例当中，它差不多在我们小孩子因为呼吸道疾病住院的病人当中，大概占了80%。呼吸道合胞病毒是非常非常常见，也是非常非常容易被大家忽视的一个疾病。那您得给我们大家好好讲一讲。对，那我就讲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就叫 RSV。我想呢，有些小孩子，比如说因为生病的原因去了医院，去了或者是 urgent care 这个急诊中心，他们呢通常都会帮你做一些这个 nasal swab 就鼻咽这个测试，经常回来呢，有的时候说你这个鼻咽里面有这个叫腺状病毒啊，或者是common这个感冒病毒啊，但有的时候呢，有些小孩子会有它叫 RSV，呼吸道合胞病毒。那呼吸道合胞病毒呢是非常常见的一种冬天的这个呼吸道疾病。这种疾病呢，它通常呢在我们大人也会有，但是我们的症状会很轻，或者是健康的大一点的小孩子也会有，但症状都很轻，就像普通的感冒一样的症状，它也是流鼻涕、打喷嚏。但对于呼吸系统比较弱的小孩子，那哪些小孩呢？比如说跟早产的小孩，比如说小孩子出生的时候只有6个月、7个月、8个月，或者是在保育箱里面，或者有些小孩子生下来需要那个呼吸辅助的，比如上过呼吸机的小孩子，那这些人呢，或者是小孩子有这个先天性心脏疾病的小孩子，那这些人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就会非常非常的严重。那它会引起那些症状会引起什么呢？它除了那些打喷嚏、
还会引起呼吸急促，甚至这个心肺功能受到影响，甚至像一些哮喘的表现。呼吸道合胞病毒这个感染的话呢，可能也是让一个小孩子将来得哮喘的机会会增加很多。那我们讲的怎么样真的呼吸道合胞病毒，那有没有什么预防的办法呢？有没有疫苗呢？就是很不幸呢，就是说这个疫苗呢，自从这个病毒大概1957年的时候就被分离出来了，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一个有效的这个疫苗。但是呢，有一些这个我们叫被动的免疫的这个办法，有一些免疫球蛋白，有一些单克隆的抗体，其实在美国呢，大概和欧洲1998年的时候就开始了。但是这种这个抗体呢，它的保护性呢，就是说不够长，所以呢，就是说它需要在我们以前呢，就是说是在给这个早产儿会申请这种这个单克隆的抗体，给小孩子从11月份开始，每个月要去打一针，然后呢，一直要打到第2年的3月份。因为这种抗体呢，就是说制作起来非常麻烦，所以就非常的这个费用上也非常昂贵。一针的话呢，大概都要1-2千甚至几千美元。所以的话呢，这个在普及起来呢很困难。所以只有这个特殊这个小孩子，比如说很早产很严重的小孩子，甚至或者是有那些先天性心脏疾病的小孩子，才会去给他打。但是最近有一个好的这个消息的话呢，就是欧盟有一个新的这个单克隆抗体，就治疗这个 RSV 的呼吸道合胞病毒的，刚刚批准。这种呢是长效的，1年呢只是打1次。所以我想这样子的话呢，就是希望明年后年这个能够我们有一个更有效的这个治疗这个就是预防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的这个东西出来。这样子的话，对小孩子会是一个很大的好的消息。是。那如果就是我们说那诊断这个 RSV 怎么诊断？你刚刚讲了，就是说鼻炎测试其实很容易诊断的。那在你治疗上面，就是说我们没有一个特殊的有效的一个办法。比如说，有的人说那哮喘呢就用抗哮喘的药，那肺炎的话呢就用抗生素。对。呼吸道合胞病毒呢，它没有一个特效的药，所以只能是说对症治疗。有些小孩子需要住院，需要支气管扩张，需要消炎，有的小孩子甚至需要这个上这个呼吸机。所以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我觉得是一个很容易被大家忽视，但是呢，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个感染。另外一个下呼吸道感染，一个是感染，一个不是感染，我们就是分2个讲。先讲这个感染的。那感染呢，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支气管炎和肺炎。我们通常我们前面讲了，就是说，呼吸道的分2部分，对不对？一个是上呼吸道，就是从鼻子啊、口啊、咽啊，然后呢就是下呼吸道，气管啊、支气管啊，然后肺。如果一个感冒没有得到及时的这个好转，它往下延伸，那延伸的呢一步呢就是这个支气管，那支气管再往下延伸呢就是细支气管，那细支气管底下呢就是我们的肺泡。如果一个感染的话呢，就到了这个到了细支气管和肺泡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我们说的感染就是我们通常说的这个肺炎。那肺炎的话呢，就是它的症状的话呢，那就是比我们说的上呼吸道感染那要严重的多。我刚刚前面讲到，除了这个第一个是病程比较长，第二个的话呢，它的发烧会比较高，第三个呢，呼吸道的症状呢也更严重。那有的人呢，就是他的呼吸急促，甚至就是说喘不过气来。如果你要去量他的这个血液中的这个氧气的饱和度，甚至会降低。那这个时候的话呢，很多病人就需要这个口服抗生素的治疗，甚至有的时候抗生素不够的话呢，甚至需要这个吸氧啊，包括这个静脉这个抗生素。那这个时候就需要住院治疗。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其实是一整年都会遇到的这些问题，就是这个儿童这个哮喘。哮喘呢，当然它是1年4季都有，但是不同的季节呢，它的这个程度不同，然后诱因也不一样。那在冬天呢，哮喘的病例当然是最多见的。那当然它的这个诱发的因素就是我前面讲到，我们普通的感冒流感包括这个RSV 呼吸道合胞病毒，
它会引起这个哮喘的这个发生。那哮喘当然它有它一些特殊的这个表现。当我们听到最常见的就是那听到有没有这个肺部有没有这个哮鸣音，如果有哮鸣音啊，就是我们说有的人说这个小孩子咳嗽起来像那个叫鸡叫一样的那种，这个是最典型的这个症状。但是也有很多人呢，他没有这个哮鸣音，他就是我们就是晚间咳嗽，晚上的时候咳嗽，他也没有其他的症状。那这个时候呢，有的时候也是我们这个哮喘的一个蛮常见的表现。那至于哮喘，就是说有的人家长认为就是说我小孩子感冒没有好，所以后来呢就变成了哮喘。其实这个话有一定的道理，但也不完全正确。因为我们说哮喘呢，它是有两种，我们一个是叫内源性的哮喘，是叫外源性的哮喘。那外源性的哮喘呢，就是说有些人像感冒、过敏这些呢，它会诱发这个哮喘的这些症状。当然，更多的人呢，其实是内源性的哮喘，就是他天生呢有着，比如说过敏体质的人，他这个有内在性的这个哮喘，而外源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感冒、呼吸道病毒，甚至其他的流感，它是让他的这个内在性的这个哮喘表现出来。所以哮喘，当然哮喘就是说我们刚刚讲到，它不是一个季节性的疾病，只是在冬季呢是比其他的时候更明显。所以也是哮喘也是让这个小孩子冬天住院的一个主要的原因。王医生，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啊，因为我们都知道，像现在的疫苗现在已经批准到最低的年龄段是6个月，那么像6个月以下的这些新生儿们，那么他们怎么办呢？从6个月以下，当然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就是怎么样预防这个冬天的呼吸道疾病，最有效的一个办法。我们说预防呢，就是有两种，一种是主动的预防，一种是被动的预防。那主动的预防，当然我们就是包括我们做清洁啊，做通风啊，做这个个人的这个卫生习惯啊，那包括打这个疫苗。但对呢，很小的小孩子他没有办法打这个疫苗。你像6个月以下的小孩子，这个新冠的疫苗，包括这个流感的疫苗，它都没有合适的做的这个证据说它是安全的，所以的话呢，他们没有办法打。那他们没有办法打的话呢，那我们怎么能够保护他们呢？那当然，首先第一个呢，就要保护他的环境。那他的环境呢，就包括他住的地方、他睡觉的地方，还有呢和他接触的人。所以为什么我们说很重要的一个就是说要保护一个婴幼儿的健康？那首先呢，他的这个 caregiver 就是照顾他的人，比如说父母亲啊，或者爷爷奶奶啊，或者是他的这个保姆呢，那一定要去打疫苗。这些人呢，就是说他们要打了疫苗，因为只有他们打了疫苗不生病呢，他才有减低这个把病毒带给这个小孩子的可能性。另外一点呢，就是说有一个好处的是什么呢？就是有些抗体，比如说一个6个月、一个3个月大的小孩子，那他不，但是呢，这个3个月大的小孩子，因为如果他的母亲在怀孕的时候，怀孕之前呢，他打过疫苗，那这个时候呢，母亲体内的一些抗体，就是 IgG 呢，它会通过这个胎盘这个母体这个血会转给小孩子。那这个时候小孩子通常来说，他在6个月之内，母体里面带来的这些抗体呢，就会保护他。当然过了6个月以后呢，那他慢慢他这些从母体里来的这些先天的这些抗体呢，会慢慢的减弱。那这个时候呢，当然他自己可以打疫苗了，这个时候会产生自己的抗体。所以我觉得就是对小孩子来讲，他不能打疫苗的人，他的周围的人，就是他的 caregiver 一定要去打疫苗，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其实最重要的，我说的就是这个3种比较最 common 的，一个就是新冠，当然我们新冠讲的少，因为这几年大家可能都知道了，就是可能每一个，我觉得家长的新冠的知识可能比我还多一点，这个是最多见的。然后第二个的话呢，讲的就是流感，因为我们每年都会遇到，所以的话呢，就是说，大家也可能也不会去，对大家不太陌生吧。我觉得今天我想的就是讲那个，我觉得要跟大家emphasize，就是要重视的就是这个我们说这个 RSV
就是这个呼吸道合胞的病毒。对，这个感染的话呢，就是说不能这个忽视。但我们讲到就是说几个预防的话呢，就是说最重要的，就我们前面讲的，第一个就是主动的，就是说你要打预防针啊，做这个个人的清洁，然后洗手啊这些东西。那么被动的话呢，就是说你有些东西你可以去，比如说去避免的，不要去那些这个人多的地方啊，去那些空气流通不好的地方啊，这些都是需要注意的。那么针对于不同年龄段的婴幼儿，我们的一些治疗方法和治疗手段也是不同的，对吗？那是的，对，我们就分3种讲啊，一个就我们讲的普通的感冒，第二个就说是流感，第三个呢我们就说这个RSV， 好，这3种好不好？好的。对普通的感冒来说，我们不同的年龄，比如说你像小孩子在1岁以内的这个小孩，那普通的感冒通常呢家长就是说带了小孩子去医生诊所，医生说他就是感冒不需要吃什么药，他自己会好。那家长说我们小孩子生病怎么我什么都不能做？觉得好像这个医生没有尽到他的这个责任。其实对于这个1岁以内的小孩子的话呢，我们市场上就是药房里面通常说的一些感冒药，包括我们中医的一些板蓝根这些所谓的抗病毒药，其实对这个1岁以内的小孩子，我也建议大家不要去用，因为这些感冒的药呢，第一个它对于这个普通的感冒呢，其实没有什么用。普通的感冒它是我们叫自限性的疾病，就是说是叫 self-limited， 就是它会自己好。那作为家长，我们可以做些什么呢？对于这个婴幼儿来说，我觉得有几样可以做。第一个，比如说，我觉得主要是对症治疗。那第一项呢，就是有个小孩子他因为鼻塞，他喘不过气了，喘不过气呢他就睡不好，然后睡不好呢他就吃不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做一些叫 local care， 就是局部的这个治疗。比如说有些医生呢，他就会给你小孩子用一些盐水啊，去喷一喷鼻子，去清洗一下鼻腔啊，这个会有用。第二个的话呢，因为小孩子他哭得多，然后鼻子不塞，他有的时候他呼吸的时候呢，他会用嘴巴来呼吸，用嘴巴呼吸呢，他的喉咙会不舒服。这个时候呢，你可以，比如说有的医生会建议给小孩这个叫 steam bath， 就是洗一个蒸汽浴。要带小孩子去了洗澡间，把热水打开，这样子呢陪小孩在里面坐几分钟。那时候让小孩子呢吸一些这个湿润的这个空气，那对他的上呼吸道呢也有好转。这是第二个。那第三个呢，就可以在你的睡房里面呢放几个这个加湿器让这个房间，因为冬天的时候很多人家都会开暖气嘛，那暖气开了以后空气很干燥，那这个时候对小孩子的呼吸呢也不是很好。所以用1-2个加湿器呢，保持这个空气的这个湿度，对小孩子会有一些帮助。当然还有一些就是说让小孩子去尽量这个我们叫这个多喝这个液体的东西，的喝奶啊喝水啊，保持这个充足的营养，这个也是就是增强他的这个抵抗力，这个时候也会就是让这个感冒呢可以好得更快一点。当然大一点的小孩呢，就是说1岁以上的小孩，或者是school age 的这些小孩子，学龄的儿童呢，那这个时候有些时候他的因为这些鼻塞咳嗽，弄得他睡不好觉，也吃不了饭。那这个时候呢，有些医生会开一点这个cough，这个 expectorant， 就是说让他的这个化痰的药。这个时候我觉得是可以考虑的。所以不同的年龄的小孩子，我觉得是他的处理应该是不一样。那另外呢，就是讲流感。那流感呢，当然它的就因为病毒不一样，就是好处呢，就是跟普通感冒不一样呢。流感呢，第一个我们有疫苗，第二个呢有抗流感的药。一旦这个诊断出来这个流感的话呢，通常你的医生都会建议你吃这种它有一种叫 Tamiflu， 就是抗流感病毒的药。而这种药的话呢，如果要吃的话，一定要在这个发病的这个早期吃，大概前48小时吃。你在后面的话呢，吃就效果不是很大了。流感的治疗就除了我们前面讲到的这个加湿器啊steam bath 啊局部的这个 care， 包括多喝水啊，这些都适用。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抗病毒的药这个也是很有效。这是我们讲的这个流感
个就是我们讲的就是这个肺炎呢，那肺炎对不起，我不是讲肺炎，刚刚讲的RSV。那RSV 的话呢，就是这个呼吸道合胞病毒引起的心支气管炎呢，它没有一个特殊的药，也是我们是要叫对它这个辅助治疗。那辅助治疗就是说，如果一个小孩子他因为有RSV引起的这个细支气管炎，然后引起喘，那这个时候可以用一些支气管扩张的药，然后呢也是要给他足够的这个水分，然后呢也可以有些小孩子如果RSV要是严重到一定程度引起缺氧的话呢，那需要给这个氧气的这个治疗。所以有些严重的这个 RSV 的病人的话呢，是需要住院治疗的。好的，非常感谢王医生今天接受纽约健康365节目的访问，给大家如此细致的介绍了各位宝爸宝妈们非常关注的婴幼儿的呼吸系统类疾病相关医学常识。我们也希望这期节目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一些家庭。当然，如果说大家在收听过程当中觉得有用的话，不要忘记分享给身边更多的朋友。我们也再次感谢王医生，谢谢您。谢谢何琳。特别说明，亚美医师协会纽约健康365节目嘉宾访谈内容仅供健康知识普及，不作为任何医疗建议。您身体健康方面有任何不适，请您第一时间联系您的家庭医生。